放假了，我是真高兴。爸爸，我回来了。好好回来了，这回考得怎么样？语文、数学都100。来，过来，爸爸奖励你一个小魔术。好。首先，我们先发4张牌。我们先这样，一张红的，一张黑的，再来一张红的，一张黑的。现在我们把红色的放到里面，轻轻一吹就变成黑的了。哇，爸爸真棒！再弄一次，再弄一次，再来一次红的。哦，怎么样？爸爸让我试试。咦，我怎么不行呀，爸爸？怎么弄的呀？爸爸，你教教我呀！想学吗？这条视频要是点赞超过10000，爸爸就教你。那好吧，朋友们记得点赞哦。